家好，我是百鬼佩克频道的订阅呢，终于破到2000了，非常感谢各位了。然后之前的1000订阅要送大家10种商品呢，目前呢目标还没达到，所以再希望大家呢多多支持，好不好？好，今天呢要来开一个非常特别的，就是我们的神奇宝贝生态球第四代。目前呢它出了四代，然后加一款阿罗拉的，然后在3月不知道16号还是18号要出第五代。然后这一款呢是我女朋友送我的第四代，因为它里面有一些我比较喜欢的角色，耿鬼啊、火焰鸟啊。然后这一期呢不夸张不夸张，要来送大家这个我转了大概1000-2000块的扭蛋，就转到我要的瓜牛系列。这是一个甜筒，然后下面有一个瓜牛吧，是阔鱼的东西。你一定觉得我会送一只，没有，总共送出18只，送给同一个人。目前有9个甜筒的瓜牛，跟4个瓶盖的，它就是背着一个瓶盖的瓜牛，然后跟2个上面背着就是毛豆吗还是什么的一个瓜牛，跟3个背着鹌鹑蛋的。我本来是要转一个是有奶纳豆在上面的，对，就是这个。然后呢，怎么转就是转不到，所以呢，一次全部送给一位观众，好不好？这10几只瓜牛就送给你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这个第四代。先看它的外盒，的，有侧面，总共是6颗。然后基本上这种盒子呢，就是要给商家用的，所以它打开之后可以做一个造型，然后方便人家可以拿取这样。好，然后这个我已经打开稍微看过了一下，目前打开的应该是3盒吧。Yep, 没错，3盒。那我们先来看第一盒，然后看它的小盒的外观。基本上这个也是算用抽的啦，它一组6颗不会重复，但是如果你去外面买的话就是随机的。开始一张这个介绍。好，第一颗 ，OK， 第一颗呢就是我们的耿鬼，内容物长这样，然后有附一个生态球的壳，它外观就是一个宝贝球的样子。这是一个前面的小栅栏，下面是一个草丛吧，然后这个就可以放在旁边这里，变这样，然后另外一边长这样，然后就把整组放进去了。哇，它这个算是平放进去的，它没有什么卡榫。然后呢，放上我们这个底板，然后放上主角，这个幽灵系跟毒系的耿鬼生态球就完成了，把它盖起来。我那看起来是蛮有质感的。好，接下来呢换到我们第二盒，然后这边呢教大家一个开这种小盒碗的一些方式。如果正常来说呢，一般人都是这样开的，这有个洞你就压下去就打开了。但如果你想要保持这个盒子呢，还是有个方式可以这样打开的。就是拿出一个打火机，然后看你要开的方向，例如这个，然后开始烧，尽量不要同一个点，然后你烧太久，因为盒子会烧起来。基本上大概烧个20秒左右吧。OK， 慢慢的把它撕开，然后你发现，它还粘在一起，那你可以继续烧。再开 ，OK， 这样就完美的打开了。OK， 第二颗呢是，是小巨鳄的。等一下，这是一个岩石的底板。我看一下我们小巨鳄，这个水性的宝可梦。算是这个御三家的主角之一啊。
跟刚才滚滚一样，颜色还是稍微跑掉，但是应该没什么差。里面附了一个小画。整体就长这样啦。OK， 放到我们生态球之后，就是长这个样子啦。这个就显得有点比较单调一点。好，那我们就画下一颗。好，下一个是月亮依附，是那个动属性的。一样呢，先看这个底板，这底板应该是一个岩石，上面有点草皮，这样。然后看一下这个月亮依附，这次颜色就还不错了。好，那就来组装吧。放上了花，然后跟月亮依附。OK， 就长这样了。它这个盖子应该也是怕它长灰尘吧，不然大家收藏的时候应该都是这样子放。好，那我们就换下一只。下一个呢，是我们这个皮卡丘跟捏力羊，内袋长这样。OK， 一样先看一下底板，一个土，然后上面一样是一个草原吧。哦，然后跟一个栅栏。OK， 装起来就长这样了。然后这个是一体成型的。哦，是有点不公平啊！主角皮卡丘就做得非常精致，然后跟捏力羊，有电属性的宝可梦 ，OK， 然后这就直接放上去，就整体就长这样，把它放到球里，好嘞。放进去就是这个样子，盖上。好，下一个就是我们的呆呆兽底板，里面就是一个海吧，对不对？里面有个小海草，放进去，石头。哦，那蛮酷的，放进去，一样把先放到球里面，然后大蛇背，呆呆兽 ，OK， 搞定了。这个呆呆兽在海上钓鱼，它尾巴要是被大蛇背咬到之后，就会进化呆河马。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三神兽的火焰鸟，也是我最喜欢的角色之一。呀，看一下这个底板，这是一个烟的底板，然后把火装上去。在这之前先看一下这火焰鸟。哦，火焰鸟不错哦。这里的线太奇怪了，但基本上看不到那里。先把它放进去，放鸟，这就是火焰鸟的整体。好，这就是今天这六种的生态球的样子。这如果你把一二三四代加阿罗拉系列的收集起来放在一起，应该蛮炫炮的。OK， 补充一下。
这一盒六支呢，售价大概1200-1300左右，平均一支是200多块。但如果你是要单买可能火焰鸟或者是耿鬼这种比较多人想要的，可能就会比较贵一点。好，这就是今天神奇宝贝生态球第四代开箱的样子。那如果喜欢这系列的话呢，帮我底下留言，有机会呢再开123阿罗拉或者是第5代。今天呢一样会抽出一位呢获得十几只瓜牛的观众，好不好？底下随意留言。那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了，拜。